什么是超支？超支会带来什么副作用？说到副作用，还真的有诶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June， 欢迎你回到 Solve the Day。今天我们来聊一聊什么是超支。我在我的影片里都会和大家分享我的手工皂配方，配方就放在影片下方的描述栏里，会有一个配方链接，你们点进去就能看到了。那我有一些配方呢是有用到超支的，那我就收到很多网友来留言询问什么是超支。甚至有可爱的网友他去商店购买，告诉店家说他要购买超支的橄榄油或是椰子油，那商家就告诉他我们只有一般的油品，没有超支的。那他就很担心说这种一般的油品到底能不能用来制作手工皂。那由于我真的收到太多的提问了什么是超支，所以呢今天我就特别制作一期影片和大家分享什么是超支。超支其实是手工皂里的常用名词，并不是指某一款油是超支油。那超支的意思就是添加额外的油脂到你的配方里。那超支的目的就是让手工皂变得温和滋润。为大家举一个例子，像这个配方是180%椰子油加湿皂，我需要使用1000克的椰子油，而我使用的皂化价是0.185，那我需要的氢氧化钠分量就是185克，那这个呢就是正常的配方。那这时如果我要做5%的超支，那计算方法就是用总油量乘以百分比，也就是1000克椰子油乘5%等于50克。所以我的最终配方就变成椰子油1050克，而氢氧化钠的分量则维持不变。那由于我只是增加了油脂的分量，却没有增加氢氧化钠的分量，所以这多出来的油脂是没有和氢氧化钠产生反应的。那这50克的椰子油就会保留在肥皂里，起到了滋润保湿的作用。那超支还有一个作用，那就是避免手工皂里有残留的氢氧化钠。因为油脂的皂化价都会有一点点的偏差，那是因为油脂在开采的时候都是来自不同的国家，就算是来自同一个国家，也有可能来自不同的地区，或是它开采时间不一样，或是植物生长的批次不同，而这一切都有可能导致皂化价有一点点的偏差。皂化价的偏差一般都是少许的，例如0.1、0.2或是0.6、0.7都有可能。这也就是为什么当你在网上搜索或是查看手工皂书籍的皂化价时，你会发现同一种油品却会出现不同的皂化价。那这少许的偏差就有可能导致手工皂里有残留的氢氧化钠，而如果做超支的话，就能避免这个问题。那至于要不要做超支，这并不是绝对的，可以做也可以不做，完全取决于你。因为刚才我们也有提到，这个皂化价的偏差只有少许，而这一点点的偏差并不代表氢氧化钠一定是偏多，也有可能是偏少呢。而且有时候这一点点的偏差用起来的时候也感觉不出来，除非你是超级敏感的肌肤，又或是非常干燥的肌肤，那你就可以选择做超支。那我为大家总结了5个比较常见的问题。第一，超支要添加多少的比例？第二，超支要在何时添加？第三，什么油品适合做超支？第四，超支是唯一让肥皂更加滋润的方法吗？第五，超支会带来什么副作用？说到副作用，还真的有那到底是什么副作用呢？让我们继续往下说。那我们先说第一个问题，超支的添加比例是多少？那最常见的添加比例是从1%到10%之间，当然10%至30%甚至更高的超支比例也是有人在做的，可是最常见的比例是从1%到10%之间。那我个人的习惯一般是使用2%或是3%，最高不会超出5%。那你完全可以取决于个人喜好去决定要添加多少，又或是完全不做超支也可以。第二个问题，超支要在何时添加？那一共有2个方法。第一个方法就是在一开始量油的时候就一起添加进去。第二个方法就是在肥皂 light trace 的时候才添加进去。那我个人是习惯使用第一个方法，因为这样操作比较方便，而且也不会忘记添加。第三，什么油品适合用来做超支？建议大家尽量选择不容易氧化的油品去做超支会比较适合，也就是以下这些。
那些容易氧化的油品就不适合用来做超支，不然的话做出来的肥皂会很快变坏，也就是以下这些油品。那由于油品的种类实在是太多了，所以我也没有全部都写出来。刚才和大家分享的都是比较常见的，会用来制作手工皂的油品，那只是供大家参考。如果没有提到的油品，大家可以上网 Google 一下。第四，超支是唯一让肥皂变得滋润的方法吗？并不是哦。再和大家分享2个让肥皂比较滋润的方法。第一个方法就是减碱。减碱的意思就是减少氢氧化钠的分量。那计算方法就是把氢氧化钠的分量减去一定的百分比。我们用回影片开头的配方来做举例，1000克的椰子油和185克的氢氧化钠。假设我现在想要减5%，那就用185克的氢氧化钠减5%，等于175.75克。那最终我的配方就变成1000克的椰子油和175.75克的氢氧化钠。这个方法是通过减少氢氧化钠来达到肥皂保湿滋润的效果。那我个人是喜欢使用超支的方法，所以你们在我配方里都会看到以超支为主。第二个方法就是调整手工皂比例，降低清洁力强的油脂比例，然后拉高保湿滋润的油脂比例。第五，超支会带来什么副作用吗？超支或是减碱会带来2个副作用，那就是肥皂会偏软，或是肥皂会容易氧化。你额外添加了一定分量的油到肥皂里，那肥皂就会偏软，这也很好理解。而且我们刚才也有提到，这些额外添加的油是没有被氢氧化钠反应掉的，所以如果你添加的分量太多，那你的肥皂就会很快氧化，就会出油斑，严重的话还会有油耗味。这也是为什么我一般只使用2%或是3%的超支，最高不会超出5%。因为马来西亚这里天气本来就是闷热潮湿的，又经常下雨，手工皂保存不易。如果我还使用高比例的超支，那我肥皂很快就会全部坏掉。我曾经测试过制作6%的超支，结果3个月后就开始出油斑，6个月以后就开始闻到有一点点的油耗味了。除非你的居住环境是偏干燥的，或是你有一个很好的保存地方，不然我是不太建议使用太高比例的超支或是减碱，又或是你尽快把这些高比例的超支皂使用完毕。那以上就是我今天的分享。如果你喜欢我今天的影片，请给我一点鼓励，为我这支影片点个赞，又或是留言告诉我你的想法。那如果你不想错过更多有关手工皂的影片，记得一定要订阅我的频道和打开小铃铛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个影片见。